IVE成员张元英因精致外貌加上高挑身材，自出道以来拥有超高人气，一举一动都受到热烈关注。而近日IVE在日本东京举办签名会，吸引大票粉丝前往目睹偶像一面。结束后，就有一名粉丝上传一段影片，只见张元英单手握拳遮住嘴巴，并低头咳嗽，咳嗽完立刻抬头用日文对粉丝说不好意思，并露出甜美的笑容。张元英超优雅的动作加上专业的态度，让大批网友看了纷纷激动大赞她太可爱了吧，根本日本动漫公主，果然是天生的偶像，太完美啦。